来得真快。Hello，就是突然想到要开个直播，所以我就开了。晚上好，上好。Hello。突然觉得我好像很长时间没有开过直播了，是啊，好熟悉的地方。没睡好，这几天确实没睡好。这几天我今天早上真的，我今天早上真的是我有生之年来头一次觉得起不来床，就明明起床了，就是眼睛睁不开。就是我今天早上明明醒了，眼睛怎么睁都睁不开，然后后来去洗了把脸才好的，洗了一把脸才好的，就最近没睡好。啊，我后面是谁啊？后面谁都没有。今天早上真的就是怎么都睁不开眼睛，真的就是很奇怪。然后今天早上排了 YW 的舞蹈，然后中午就是下课回来就十二点，中午12点半下的课，然后我回来就睡了，然后从12点半一直睡到了下午5点多，就睡了5个小时，都还没有睡醒。要不是我今天下午要录音，我估计我能睡到现在，我估计现在都还没起床，真的。太困了，我真的要困死了。这两天就怎么睡也睡不饱。晚上好啊。你去刷个碗。好好。真的，我以前没这么懒的，不知道为什么今天太懒了。我们来听歌吧。可能是按摩哦，我也好久没有按摩了，我觉得我明天应该去按个摩才对。冬眠，我觉得我冬眠的时间确实该到了。玩游戏出 SS2 了，你不会也玩那个什么吧？恋与制作人，现在好像都在玩那个游戏。不啊，就是那种普通的按摩。我今天也是懒得不行。我今天午睡了，我今天午休睡了5个小时，哼，从12点睡到5点，也是厉害了。贪玩蓝月是什么？你觉得我很勤奋啊？是，因为今天没事儿，所以我就睡觉。玩青蛙了，我昨天晚上刚下载的，然后我青蛙就出去玩了2次，而且出去玩了一会儿就回来了，现在一直在屋里学习，然后我给它吃的了，它还是在屋里学习，想让它出去，它都不出去。今天上课了，今天中午上的课，然后下午录音了。你几乎天天都能看到雷宝直播，那你是不是看了个假的直播？我已经好久没有直播过了。我觉得我养的那只青蛙很乖哦，真的，我青蛙太懂事了，就乖乖吃饭，然后就出去玩了一会儿就回来。看书，然后看完书，我以为他会出去，结果人家看完书去写作业了，你知道吗？一直写，我睡觉之前他在看书，然后我睡觉醒了，竟然还在写作业，太乖了，我的青蛙。拜拜。那可能是我忘记了吧。我本来也不想玩的，然后看昨天你们说青蛙很可爱，
吉他练的还行啊。我觉得青蛙比恋与制作人好玩多了。恋与制作人我玩了半个小时就不想玩了。嗯，我也看到一堆攻略。青蛙回来了，在宣木头，想炸死。嗯，可能是觉得你对他不好，想搞个谋杀。你没玩懂，因为青蛙不见了。那你的小青蛙可能出去浪了，要么就是丢了，走丢了。我觉得应该有个青蛙走丢的那种设定，我听说好像有，好像有青蛙走丢的那种设定吧。抽卡游戏。别说了，抽卡游戏那天刘贤差点没把我打死。然后我不是一直挺欧的嘛，我手气真的一直挺欧的。然后那天刘贤让我帮他抽那个恋与制作人的卡，然后我给他连抽了两张，而且他好像还是花钻石让我抽的，没让我，因为我说我欧嘛，然后他就花了钻石让我抽，然后结果我给他抽了两张二，许墨的二，还是一模一样的两张二，把他给气死了。说我都没你飞，其实我很治愈，是我很治愈。让你的青蛙玩恋与制作人，我看别的青蛙还会带他的好朋友回家。我玩到现在，我只看到了一只蜗牛来我家。谢谢，今天穿的像个男孩子，是吗？我喜欢这种中性风的衣服。有小仓鼠。然后还有小蝴蝶，蜗牛天天来没有啊？我就看到那一次。追求完美，我也没有追求完美，我不是，我其实不是完美主义。我那个蜗牛就来了一次，然后我就喂了它一个四叶草，一颗四叶草就喂饱了。两个蜘蛛啊，算了。眼睛一闪一闪，不灵不灵。课堂遇见一个人，好像，阴气十足，我哪天不阴气十足？一次直播的时候感觉特别乖巧，那你的，那你的意思是我什么时候不乖巧呢？铜锣湾什么东西啊？铜锣湾是什么东西？我从来没听说过这个词。公演握手会啊，我公演也很乖巧啊，我公演不乖巧吗？我握手会也特别乖巧啊，我哪时候不乖巧？哎呀，我微博为什么打不开啊？说实话，我现在已经记不得我的微博密码是什么了，我已经记不得我的密码了，完了。哦，太好了，打开了。
没有吗？谁说的？我明明这么乖巧。忘了，忘了，我已经记不起了，我已经记不起了，我全都忘了。验证码登录。我最近脸上起了特别多痘痘，你看我这儿起了一个。刚好骑在嘴巴上这儿，还挺明显的。然后完了，下颌骨上，这儿起了两个，一二，还是连着的，剧痛，看不见吗？一颗两颗，这刚好卡在这个下颌骨这条线上，一二，剧痛。然后太阳穴上也起了，哎呀，特别疼。牛仔外套啊，我什么时候穿过牛仔外套？我只记得牛仔外套，你是说在珠海的时候吗？那时候还是长头发呢。谁呀？谁呀？我在看这个什么周刊。发型好像下裤子，哦，是一样的。对，我上次鼻翼剑那期，我就是这个发型。那个反正我都看习惯了，不难受，对，不难受，反正我习惯了，我习惯了。改天我要把我们寝室大整理一遍，我要把房间格局改一改。去上海的动车上我又要狂吃狂吃。不会的，我要减肥。我这两天真的在减肥，我都没有怎么吃。我今天好不容易点了一份巨大的，哇塞，这么大一盆的鸡公煲，然后我就吃了1/20，吃了就几口，然后米饭也吃了两口，然后我就全部丢掉了。我真的今天我特别特别特别克制自己，收拾屋子的女人啊。我现在已经，我其实还好，我这儿还好，不是很乱，就是过道里比较乱，走廊比较乱，后面比较乱。其实我自己床上这儿还好。我觉得我已经比刘贤勤劳多了。刘贤啊。刘先吃了一点，刘先吃了一点，然后他就不吃了，然后我就丢掉了。我真的要减肥，真的要减肥，因为上镜胖20斤了，上镜真的会胖20斤，真的会。我不热啊，这个很薄的，这衣服超薄的。就一层棉，所以说就穿着不热也不冷。
今天去买衣服，然后吓到自己了，是太胖了吗？是不是脱下衣服的一瞬间看到了自己的游泳圈？我们俩住一间不互补，谁说不互补的？暖气还好，这两天暖气不是很热，这两天暖气一点都不热。谁说女装大佬必须得是瘦子？胖子也可以女装大佬啊。嗯，我没看呢，《大唐西游记》。好亮啊，这个灯。要不我弹会儿尤克里里，有点无聊，只听歌的话。看一下。女装大佬都过得比你精致。前天 MC 啊，前天 MC 什么时候？前天有 MC 吗？前天没公演啊，有公演吗？四福公演是大前天吧？总觉得这个音不准，总觉得不准。就是前天，哦，那你们说是前天，那就是前天吧。B50可以带尤克里里握手吗？那我要带尤克里里去上海吗？可以啊，可以啊，那我就带着呗，反正又没有多重，带呗。脸背对着镜头，我不知道为什么，就是老是一不注意就会背对镜头，因为我特别喜欢背对镜头，体积很大，还行吧，没事儿。带身后的毛Taco前辈毛巾，我干嘛要带Taco前辈毛巾？Taco前辈自己又不是没有，我就这一条，我还是要把它钉在我的墙上。握手会可以合唱心语吗？哇，你们这么重口的吗？没事儿啊，没事，不麻烦，带着就是了。反正那个尤克里里有那个有他自己的包包，可以装在里面。黄日如在哪里？不知道。披身上。我不太好意思，我很怂的。上好啊。
说我最近胖了，还是说你最近胖了？我觉得你说的应该不是我。其实还行吧。胖了，好吧，那你跟我一起减肥吧。再找一个，你是我的眼，可是这首歌我不会唱啊。如果我能看得见，我就会唱这一句主歌。眼前的黑不是黑，你说的白是什么白？知道为什么今天直播一点都不卡吗？因为我用的是流量。眼前的黑不是黑，你说的白是什么白？人们说眼前的黑不是黑，你说的白是什么白？人们说的天空蓝，是我记忆中那团白云背后的蓝天。我望向你的脸，却只能看见一片虚无。是不是上帝在我眼前遮住了脸，忘了掀开？你是我的眼，带我领略四季的变换。你是我的眼，带我穿越拥挤的人潮。你是我的眼，带我阅读浩瀚的书海。因为你是我的眼，看见这世界就在我眼前。
这首歌我不会唱，要是会唱就好了。我只会唱副歌。啊，找到了一首我会唱的，我拉票的时候还唱过呢。说啥？兰州，我兰州，我想到的也是兰州拉面。想听陈绮，这首歌就是他唱的呀。我喜欢上你时的内心活动，弹的不好，对，弹的不好。就业余的时候弹着玩儿。反正这些歌我都不会唱，会唱的歌好少。遇见怎么唱来着？听见冬天的，听见，听见。拉票唱的，哦，对，那是生日公演。拉票唱的是想把我唱给你听，想把我唱给你听。我在某年某月醒过来，不会唱。我在某年某月醒过来，我想我的
拐几个弯才还要拐几个弯才来，我遇见谁会有怎样的对白，我等的人他在多远的未来，我听见风来自地铁和人海，我排着队车窗外，未来的每个人在等待，向左向右向前看，要跪着啊，不会唱这首歌这首歌真的不会唱，但是这首歌我还经常听。我遇见谁会有怎样的对白，我等的人他在多远的未来，我听见风来自地铁和人海，我排着队拿着爱的号码牌啊，算了吧，换歌。真的不会唱这首歌。如果有人在，如果有人在等他，不弄他，那个在墙后啊。镜子里的人说假话，温馨的样子你确定了吗？装聋者作哑啊，要不我先说话。什么调啊？我们的爱情到这刚刚好，我们的爱情。我们的爱情到这刚刚好，剩不多也不少，还能忘掉，我应该可以把自己照顾好。我们的距离到这刚刚好，不够我啊，这首歌也不会唱，好低啊。嗯，什么中选期间同一场？我尤克里里的时候，难道我该怎么弹？那你教我一种豪放的弹法。喜欢，但是周杰伦的歌我会唱的就那么一两首吧，我不是很会唱。那些你说的，我们天作之合，然后怎么了？被时间捉弄了，面带微笑的，乘不同的列车，假装过头了，心里慢慢的苦涩。是否会更深刻？现在的我却是孤单着一个人。当我唱起这首歌，我又想起你了。还记得那年我们都很快乐。当我唱起这首歌，眼泪不听话了，才发现你是最无法代替的。会唱把根留住吗？不会，不会。
拿着尤克里里摇滚，没办法摇滚。这有首英文歌，这一点副歌我就不会唱了，而且副歌还不好听。Hey Jude, Hey Jude, Don't let me down. You have found her, now go and get her. Remember to let her into your五百的歌我也不会唱，谢谢。二胡，你是不是傻？这是二胡吗？这样才叫二胡，这样就把琴弦划坏了。十年。如果那两个字没有颤抖，再怎么唱。如果那两个字没有颤抖，不会唱。怎么说出口也不过是分手。如果对明天没有要求。牵手就像旅游，成千上万个门口，好像不太对，总有一个人要先走。真的不会唱，妈呀！怀抱既然不能，十年之前我不认识你，你不属于我，我们还是一样陪在一。陪在一个陌生人左右，走过渐渐熟悉的街头。十年之后，我们是朋友，还可以问候，只是那种温柔，再也找不到拥抱的理由。情人最后难免沦为朋友。我要放个原唱，这首歌真的很好听，我竟然不会唱。我应该戴个墨镜，弹二胡的话，拉二胡的话就要戴个墨镜，然后搬一个小马扎，然后坐在公园里拉。哦，这样唱的，难受。也不过是分手。如果对于明天没有要求，牵牵手就像旅游，问个门口，总有一个人要先走。怀抱既然不能逗留，
和不再离开的时候，可爱吗？一边享受，一边泪流。十年之前，我不认识你，你不属于我，我们还是一样，陪在一个陌生人左右。走过渐渐熟悉的街头，十年之后，我们是朋友，还可以问候，只是那种温柔，再也找不到拥抱的理由。情人最后难免沦为朋友。这首歌真的很好听，你也很喜欢听这首歌，但是你不喜欢这个歌。我挺喜欢听陈奕迅的歌的，尤其是高中的时候。怀抱既然不能逗留，何不在离开的时候，一边享受，一边泪流。十年之前，我不认识你，你不属于我。是的，还有很多很多歌都特别经典，以前特别喜欢，后来发现超过十年了。嗯，总觉得十年过得真的特别漫长，一晃眼十年就没了。分手的时候听陈奕迅，开心听周杰伦，那挺有经验的嘛。像我不管开心还是不开心都听薛之谦，所以有这种忧郁的气息。也为别人而留啊，给你们弹我前几天学的一首歌，是罗志祥的一首歌，给你们弹，找一找。爱不单行，就是以前初中还是高中的时候来着，看了一部电视剧叫《海派甜心》，然后里面的歌挺好听的。找不到人说心里的寂寞，找不到人。怕黑的折磨，找不到命中注定在一起的那个人。很多人都笑我一个人过生活，爱只有简单笔画，却比想象复杂，很安定爱变化。我爱过几个人，也被爱过几遍，却还是没能将幸福留下。爱是不可数的吗？为何我还相信他不是独行侠？我在等一个人，在等我的永恒，告诉我爱不担心别害怕。哦，我也特别喜欢海派甜心。人生总共就十个十年，哎，那不一定，我觉得十个十年都算幸运的了。当时觉得海派甜心真的超级好看，就当时看海派甜心挺喜欢杨丞琳的。我以前还爱听那个谁的歌，许嵩的歌。这儿还有一首《小酒窝》，我发现《小酒窝》我都不会唱了。我还在寻找一个依靠，是这个调吗？
和一个拥抱，谁替我祈祷，替我烦恼，为我生气，为我闹。好像不太对。嗯，对，蘑菇头就是当时罗志祥就是弄了那个发型，然后后来就变形了，变形之后超级帅。今天眼影超好看，今天眼影我就只涂了棕色，棕色和橙色。公主小妹看过啊，看过吴尊演的那个吗？我还在寻找一个依靠和一个拥抱，谁替我祈祷，替我烦恼，为我生气，为我闹。好高啊！幸福开始有预兆，缘分让我们慢慢紧靠，然后孤单被吞没了，无聊变得有话聊，有变化了，小酒窝长睫毛是你最美的记号，我每天睡不着想念你的微笑。怎么又这么低呢？小酒窝长睫毛，好低啊！小酒窝长睫毛是你最美的记号，我每天睡不着，想念你的微笑。你不知道你对我多么重要，有了你生命完整的刚好。好低，好低，好低。我也觉得我起高了，好好看，好吧，你又说我唱歌好看，我已经习惯了。许嵩的那首歌呢？啊，在这里。桃花小妹，没有看过桃花小妹，我只看过公主小妹。嗯，我也喜欢许嵩的歌。以前都特别爱听。玫瑰花的葬礼，离开你100个星期，我回到了这里。没有人愿意提起玫瑰花，傻掉了，这是
玫瑰花瘫在过去，瘫在过去，噔噔噔噔噔噔。我知道爱情这东西没掉哦，它没什么道理。过去我和你在一起时，我在叛逆，现在只剩我自己，剩我自己，偷偷的想你。玫瑰花的葬礼，埋葬关于你的回忆，感觉双手麻痹，不能自己，依赖不住你。真的不太对，我也觉得这个不行。听歌吧，找一下。这许嵩的歌你们肯定都听过。一个人我在摇椅里乘凉，人间真的很安详，我留下了一眼。听说你还在搞什么演出，转来转去好像也不清楚，我花点时间想想周末一下模样，接化了妹妹的妆。哎，我要不在舞池中央，中国风。如果再看你一眼，是否还会有感觉？清明雨上。我初中的时候，就听许嵩，然后就贾斯汀比伯。当时 QQ 音乐三巨头，应该在我们班里应该是徐良、汪苏泷和许嵩这三个人，但是可火了。不缺任何的表演，轰轰烈烈那几年，我怀念，别怀念，怀念也回不到从前。对，清明雨上，听一下。噔噔噔噔噔。当时我们班有个男生超级无敌喜欢汪苏泷，北京人。哦对，郑源，郑源是我妈，那我妈特别喜欢听郑源的歌，
超越这首歌好低啊，因为我今生会好只为你，雨打湿了眼眶，点点已经看归堂，最怕不觉泪已拆两行，那是假的。我在人间彷徨，寻不到你的天堂，东瓶西镜放，恨不能遗忘，又是清明雨上，这句寄到你身旁，把你最爱的歌来轻轻唱，初中听周杰伦和梁静茹，哦，我初中就听许嵩，许亮我都不听的。嗯，泸州月也好听。悄然口令声声催天雨，听个切切歌，泸州月。儿时早被偷了谁家的光？别偷了谁家的光，算是不属于苦十年寒窗，如今的小仙渡红袖添香，这首歌也好低啊。哦，哇，你初中就听 BJ48 了，那你是穿越了呀。如对初霜，桥边红药叹夜太漫长，月夜摇晃，人夜彷徨。你初中听宣言了好吧，反正我手机里反正是不会下载 BJ 的歌，我从来不听，我就公演上听。太多的伤难诉衷肠，弹一句当时只当是寻常，泸州月光梨花雨凉，又在谁的身旁，家乡月光深深烙在我心上，却留不住当年泪光。我们来听郑源的歌吧，我妈爱听，我发现我妈喜欢的我都还挺喜欢的，我妈妈喜欢郑源，这首歌我从小听到大，这首歌我妈妈天天放，我爸爸车里也天天放这首歌。嗯，是你告诉我冬天恋爱最适合，因为爱情可以让人暖和，因为哦对，一万个理由，西厢，哦我喜欢听西厢，哦是我听过这两首歌，告诉我，还有口音的，因为你怕季节过了爱丢了，你可能不知道我已陷入你的牢，冬天过了而你不再需要我，想你爱你留不住你心爱，这首歌我真的要听吐了，小时候。会包容你，只要你能听到我的呼唤，也许能知道我有多爱你。还有什么？当我孤独的时候，还可以抱着你。太经典了。
一万个理由，够爱，没有，没有。最难的一生，在怎么寂寞。郑源是不是被女人伤透？嗯，我觉得看他的歌词，我觉得应该是的。感觉他的，老人与海认真的雪，哦，是是的。但是认真的雪，我当时确实还没听过呢，是后来才听的。的时候，曾沛慈，曾沛慈，我只听过，曾沛慈，我只听过《雨季》这首歌，《雨季》。我觉得这个郑源应该是个多相思，单相思，单相思，他应该是暗恋，所以才唱这种歌。一万个理由。这郑源真的是小时候天天听，我妈天天放，我爸也天天放。还有什么？难道爱一个人有错吗？为什么相爱的人不能在一起？比心更痛的眼眸怎么会狠心伤害我？这些我都听过。还有什么？不要在我寂寞的时候说爱我。这首歌你们应该听过吧？对，它的歌名都挺长的，一般就五个字以上。这首歌你们肯定听过，肯定听过，对吧？遇到我一生中最爱的人，从此以后他的样子把我整颗心灌醉，让我爱得那么汹涌，那么真，多么希望他能握点真爱。我们的恋爱是对生命的严重浪费。嗯，我觉得你跟我们有代沟。到副歌你肯定听过，副歌来了来了，听听来了。究竟我是怎么了，怎么了？难道爱一个人真的有错吗？虽然爱一个人很苦，可我还渴望一点爱。肯定听过这么经典的一首歌，真的没听过？我都听过，天哪！天哪，竟然没听过？那这首歌应该总听过吧？哦，好姑娘真漂亮，我也听过。好姑娘真漂亮，花儿都为你开放。听到这首歌我就来劲了。还有姑娘送我一对玫瑰，送我一朵玫瑰花，听过吗？姑娘送我一朵玫瑰花，就是这个歌。对啊，就是老了，我也觉得我自己老了。姑娘送我一朵玫瑰花，她说美丽花儿好像她。这首歌迷之嗓音。明大眼睛，长长乌黑的头发，叫我怎么能够忘记她。我想告诉姑娘一句话，你
为你不停的牵挂，爱上了你，请你嫁给我吧，好姑娘真漂亮。不行，笑死了。心中的梦想，好姑娘真漂亮。好姑娘真漂亮，花儿都为你开放，为了你把歌唱，唱出心中的梦想。这首歌是个蹦迪，真的。我的姑娘，这个人的嗓音真的是很迷，我每次我都觉得他会被噎死，真的，就感觉嗓子里卡了个东西一样。是啊，路边就经常放这种歌，就之前在广场上，就是广场就在我们那边的中心广场上，天天晚上放这首歌，还有人上台去唱，然后我就对这首歌印象特别深刻。送我一朵玫瑰花，她说玫瑰花儿好像她，一双迷人大眼睛，长长乌黑的，哎，这不是说的我吗？一双迷人大眼睛，长长乌黑的头发。好吧，我头发不长。不长，但是我头发乌黑啊，是不是？真的，这个人唱歌的时候嗓子里有痰，绝对的。就是我啊。好姑娘真漂亮。还有那首歌，还有那首歌。漂亮的，你听这个，我的妈呀，还是这种颜色的，太土了。噔噔噔噔噔噔噔，姑娘姑娘，我就要嫁人啦。可是我的心里依然爱着他，爱上你我留下永远的伤疤，看看我的眼里含着泪花，姑娘姑娘，我将要嫁人啦。我也曾经梦想你把我娶回家，当初我们爱得无法自拔，如今你已变成我永远的牵挂。的姑娘就要嫁人啦，眼的泪水哗哗的下，没想到我真的会失去她呀，从此她在别人的怀里啦。姑娘就要嫁人了，什么时候才能再看到她？我的心里痛得像刀在刮，真的，这首歌。今天就要嫁人了，手里捧着鲜花，身上穿着洁白的婚纱。我心爱的姑娘，心爱的姑娘，今天就要嫁人了。那么她真的比我好吗？我的眼里，词儿不对啊。今天就要嫁人了。他真的比我好吗？我也含着的是泪花。我心爱的姑娘，心爱的姑娘，今天就要嫁人了。我想大声地告诉他，我永远永远爱着他。我也觉得我有毒，这首歌有毒，不是我有毒，还有 rap 呢。哟，当初我们爱的无法自拔，这首歌。唱完就精分了，就要嫁人了，想到这里我就泪如雨下，恨我不敢早一点去表达呀，这就是我怯懦吗？怯懦付出的代价。
鸟就要认了，我要想个办法去阻止他抢婚，赶紧为他送去玫瑰花呀，姑娘姑娘你要冷静一下。啊，这首歌真的，这男的竟然要抢婚还想个办法要去阻止人家。我要想个办，哎，词儿又不对了。知道为什么我知道这么多歌吗？因为就是小时候我跟着我的奶奶去中心广场，然后我奶奶去跳舞，然后我就在广场上玩，那个广场天天放这种歌，知道吗？真的会失去他呀。还有什么歌来着，土一点的，什么像颗豆芽菜，哦，豆芽菜的爱，豆芽菜的爱，我爸车里天天放。耶耶耶，小时候听多了。耶耶耶耶耶，我就不是乖小孩，女孩子常说我还有点乖，虽然我长得像颗豆芽菜，其实我心里也有我的爱，我的爱，我的他，我的情怀。为什么这首歌给你印象不太好？这首歌真的适合蹦迪。我独自发呆，你的火辣眼神让我躲不开，我呆，你说我呆，想爱说爱怎么也说不出来，不呆，我真的不呆，不理不睬无法阻止我的爱。对，我想的这首歌就是那个不怕妈呀黑那个，爱的失败，爱的发呆，无精打采，可能是根据那首歌改编的吧。之前还有什么一首歌叫什么风吹草低见牛羊，我搜一下，风吹草低见牛羊，对，就是这个。是这首歌，哎，不是这首歌，那也不是这个，关键是我不知道那首歌叫啥，还有什么神曲啊？好像没有什么神曲。不怕不怕，DJ 版。The XR Reconstruction。梳子。丁香花太悲了，这首歌一点都不嗨。妈呀呼，妈呀呼，妈呀呼。两只。哦，对的对的对的，两只蝴蝶。看我，你在害怕什么？上帝是个女孩，没听过。亲爱的，
你张张嘴。风中花香会让你沉醉。亲爱的，有毒这首歌。God is a girl， 我没听过，真没听过。这首歌也不嗨，还是那个好姑娘比较嗨一点。我想想还有什么神曲。对对对，待会儿放老婆最大。噔噔噔噔噔噔噔，前奏怎么这么长啊。你的四周美女有那么多，但是好像只偏偏看中了我。啊，没电了，不能这样。我充个电。真的上不起了。没电了。你的四周美女有那么多。哇，真没电了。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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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噔，几点了？十一点半了。早知道应该早冲一会儿。好吧，再尬聊五分钟我就下线了。我就要下线了。你的四周美女有那么多，可是我只偏，哎，你只偏偏看中了我，有些难过。问你为什么？哎，好像不太对。我不记歌词的，什么电话打给你，美女又在你怀里，我恨你恨你恨你恨到。心里雪地，爱情买卖，爱情不是你想买想买就能买。是啊，我感冒还没好，现在就是鼻子喘不动气来，晚上睡觉的时候别的都还好。有些难过，问你为什么。他的歌词嘛，什么电话打给你，美女又在你怀里，这首歌绝了。把这首歌听完。找我，都说你很忙，没空来陪我。原来我也只是其中一个。万分难过，问你为什么？难道啊什么感康怪怪管事什么东西？这是啥？没听过。不打呼噜啊，不打呼噜。我睡觉不打呼噜的。我睡觉。
我睡觉以前会有时候会磨牙，不知道为什么。吃感康。原来这首歌，我的被窝里没有辐射，电源不用吃很多，不必再考虑，不必再犹豫，我要送你一辆跑车，夜晚你和我咬耳朵，不要怀疑我的爱很多，受伤不起，害怕我把你抛弃，别再考虑，别再犹豫，我只想和你在一起，叫我一声亲爱的哦，其他什么都别说，然后我们吃着火锅，一起唱着歌。刘贤还行吧，我睡觉属于比较死的那种，如果睡得沉的话就是比较死的那种，啥都听不到。这首歌歌词有毒。你今天是很无聊，但这首歌调调还挺好听的，我以前觉得就听着挺顺耳的，受到了好多神曲的精神攻击。什么鬼，就是土嗨嘛。我恨你恨你恨你，这首歌怎么这么长啊，四分钟。对，我再放最后一首歌然后我就睡觉了，不睡觉，关了关了。哎，能不能搜到，找到了。当时还有一首小众的歌特别火，我特别喜欢，就是叫什么来着，三妻四妾，这首歌挺小众的，然后我当时还特别喜欢听那个调调，因为我觉得很好听，然后就设置成单曲循环，我就是属于那种听到什么歌好听然后就会单曲循环的那种。这首歌我就不唱了，我觉得我唱不出口。我唱不出口这首歌。绝了，哎呀，我的眼睛渴掉了。
不用你当官儿。这辈子注定为着你打转。织毛衣，我眼镜盒都听不下去了，刚刚跳楼了，我的眼镜盒。不许找小三儿，年轻的青芽老来的伴儿。我一直在憋，我一直在憋笑，我觉得我快憋不住了。你是我的杆儿，老公最儿，你要答应我，不许找小三儿。我唱不出来，这太智障了，这歌词儿。这首歌更长，4分14秒呢。终于结束了。崔子格，哦，崔子格的歌呀，我的天哪，我就哇，这是啥，我觉得崔子格的歌都挺那啥的，挺神曲的。听这首歌，我之前也听这首歌来着。你们听过这首歌吗？这是最后一首，我就放这一首。那首歌我倒没听过，你听这首歌。你送我鲜花，吃饭却要我刷卡。你说女人应该独立 AA 制好吗？我说算了吧，这对我挺辣。明天就从手机里删去你的号码。送我回家，说想上来喝杯茶。我说家里还有一位80岁老妈，她突然不说话，走得很潇洒。听完一遍后会无期向往云霄。最后一句，好男人都死哪去了，死哪去了？好女人们问天问地，没人回答。网上只有八卦，没有童话。我的心里七上八下，心乱如麻。好男人都死哪去了，死哪去了。女人们排着长队等着出嫁。看看街上人来人往，有点害怕。我心中的白马王子藏在哪儿啊？这首歌真的有毒。真的辛苦各位了，辛苦各位了，真的。燕爸爸，我的姐妹们，你也敢勾搭？行不行我一巴掌打掉你们呀。开始也发达，每天带三部电话，没空偶尔约会还像个哑巴。也曾谈婚论嫁，他突然很尴尬，他说自己早已成家，还有两个娃。好男人都死哪去了，死哪去了？好女人们问天问地，没人回答。看看网上只有八卦，没有童话。我的心里七上八下，心乱如麻。好男人都死哪去了，死哪去了？好女人们排着长队等着出嫁。看着街上人来人往，有点害怕。我心中的白马王子藏在哪儿啊？好男人都死哪儿去了，死哪儿去了？好女人们问天问地，没人回答。
笑死我了。等刘贤回来我就给他放这首歌，我待会儿就把这首歌微信发给他。我一定要让刘贤听这首歌，他就喜欢听这种歌，我跟你讲。左手这你知道吗，我真的我小时候就听着这种歌长大的，你说给我留下了多少心理阴影。我小时候就听这种歌长大的。什么还有什么什么看啊，什么什么老婆最大，什么好男人都死哪儿去了，还有什么三妻四妾，就以前就听这种歌长大的。哎，我也觉得我俩应该是这对最土的。好了，我想你想断肠，哦是我，但是我不知道这首歌叫什么歌。好了，我要关直播了，你们都早点休息吧，反正关了我也不睡。我明天中午11:30才上课呢，我可以睡到很晚，我今晚上准备要熬夜了。哼哼哼哼，拜拜拜拜。